大家好，我是小雨。上一期呢，咱意外在这边发现了一个沉船，知道吗？但是呢，这个沉船这里面呢，这个船头里面是装满了水。小雨推进里面应该有一些残留的龙虾或者大鱼之类的，所以小雨这期呢要用这个罐子把这里面的水全部喝光。咱看一下里面到底有什么东西。这里面水是非常深的，知道吗？至少就是说一手撑，咱没法进去摸，所以呢用这个罐子来开始。一点点，只要把水灌到底，里面到底有什么东西咱都看到。为了带大家探索这个里面到底的玄秘未知，小雨也是拼了，用因为我只找到这个瓶子，用这个喝水，来吧，开开！如果这个沉船里面能出好东西的话，记得给小雨点个赞，好不好？干就完了。看，现在呢，距离底还有这么深，马上咱要喝到底了。里面到底有什么东西，马上咱就能揭晓了。怎么样？想不想知道下面的东西？激动吗？随着这个水呢慢慢的喝光，可以看得出这里面有多少小鱼。好，这些小虾全部都是在这个边儿，而在这边呢，隐约的这儿露出来一个大虾，这儿有一个大虾，上来吧你，怎么样？这边还有一个，你看，这边还有一个是红钳子，在这儿，看见没有？这个，上来吧你，有一个，哇，哎，还有一个，那还有一个青的，那是个青虾，然后不过已经拼了，哇，看这么大一个东西，哇，这什么东西？这玩意儿已经在里面死了有段时间了。看，咱继续喝，怎么样？虽然这里面的水，床餐里面的水不是很多，但是呢，里面的货可不少。可以看到里面有多少鱼，咱把它争取全部喝光，把里面的小鱼苗全部都给解救出来，好不好？看，陆续呢，这边呢，这儿一个，又露出2个虾。好，这儿还有一个3个，没想到里面收获这么丰富。这儿4个，怎么样？咱全部喝光，来看一下里面到底能出多少。4个5个，看，哎，一个，这是小家伙，2个，3个，4个，5个，怎么样？来，继续喝，我相信只要继续往里喝，应该还有。来看，这都是咱们本次的收获。废弃的废弃的沉船里面，没想到竟然有这么多好货。看，怎么样？咱再抓一点，就能美美的吃上一顿了。还有那2个呢？还有2个青虾，那2个比较小一点，估计在这儿。怎么样？收获也算是完全丰富。咱今天收获了这么多小龙虾，看完小雨的视频，你们高兴了吗？笑了吗？笑了，高兴了，给小雨点个赞，好不好？小雨的话，每天都为大家体验不一样的农村生活。